言打王者，好吧，峡谷都已经牢记于心。怎么说呢？就靠我这种叫潜意识打野，在这个潜意识里的打野，而且跟这个抓人以及我这个手法呀，是没有经过我大脑思考的，已经刻在脑海里，觉得有点悬疑。也许打野的最后境界就是这样。